观想要清楚，你本尊是什么形象，无论如何你的观想一定要清楚，最好你梦中也能够持咒，梦中也能够想出你的本尊，梦中也能够解你自己本身的锁印。先做好这个，成功了一半以上，你把那个苦瓜当成别的瓜，这个就是个你自己本身不清楚啊。苦瓜怎么会甜呢？苦瓜我们都会认啊，我们所有的人都知道苦瓜长得怎么样子啊，那甜的瓜长得怎么样子啊，不甜的瓜长成什么 成怎么样子啊，这是平时我们的知识。在修行上，你的本尊长得怎么样子，一定要永远印在你脑海里面，一念之间它就出来，这个就是你的本尊。所以也不要想太多啊！你说我想文武百尊好了，一百尊我全部都想，那你是没有半尊。你只要想文武百尊其中的一尊就可以了。